李小璐与贾乃亮被公认是娱乐圈中的模范夫妻。婚后有了女儿甜心后，一家三口幽默风趣，成为了不少网友寻求快乐的焦点。尤其是李小璐在明星夫妇中处理婆媳关系的功夫了得。日前，李小璐接受相关媒体的采访，访问中问及和在日常生活中与老公贾乃亮吵架最奇葩的原因是什么，李小璐思考片刻后笑着回答：他打呼噜的声音太大了。不知道贾乃亮知道自己被老婆这样出卖的话会是怎样的表情。随后李小璐又针对婆媳天生结仇敌的说法发表了自己的看法，并传授了处理婆媳关系的秘籍。他认为婆媳之间要保持一碗汤的距离，不能太近也不能太远，不能太烫手也不能过凉，这个尺度一定把握好才很重要。原来李小璐都是靠这一招处理婆媳关系，但是能和她一样维持好婆婆与儿媳之间的距离，的确是一件不容易的事，毕竟家家有本难念的经。